兄弟，我是老丁呐。我今天带兄弟们来个修这台宝马 X5啊，2个问题。第一个是没有暖风，你看现在冬天这么冷，是没暖风暖过是不是啊？这么好的车，几掉面子啊。第二个修个电信本啊，我们来看一个问题搞。我们先把车发动啊，把温度走起来啊，把那个暖风打到最大啊，看出风口是多少度的温度啊。暖风全部打到28度了，然后拿那个机械式的那个表来了，给这边看，兄弟们看更加直观嘛。看到没有？就是10度多一点点。这风口已经打得很大了，这温度打到最高了。这是冷的，没温度的，10度过一点点。这个电信门也没有这不吸。这么贵的车居然没电信门，后面有个是好的啊，这自动会吸进去。一个一步检查吧。我们测了一下这个暖风插头那个电路是不是好的啊？这上面应该有一个负极，2个正极啊。这个是有电的啊，它2个电磁阀控制。这个是低温，低温是长通，应该有电的，打高温它就会单电的，单电就会关闭。打高温是好的，我看这一看，打低温，打冷的位置，这个线是好的啊。你看这个外表上面是有14.75电压啊。测这个电压的时候有的是虚电，所以要用那个4.0比试一下，要用这个功率试一下电个电。然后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暖风水阀拆下来，看看有没有卡字。这3个管子就是暖风水管了，它那个里面是独立的，2边是分开的，所以说有2根单独制热的管子。现在管子上面有温差，温差就是那个冷却液循环不好，它靠那个冷却的那个阀来控制，这个阀来控制。所以说我们现在把这个阀拆下来啊，这阀电路是正常的，难得勾下来，有点难勾。天气又冷了，这还不带，快点搞风热了。OK， 拆下来一条，再来一条。我靠，这哪个蠢货干的事啊！电磁阀3个管子拆2个海盐管子倒着上，我这怎么拆呀？我说，哎呀，别抖啊！不简单了，拆半天才拆了，不，感觉有点发卡一样的感觉。就这东西损坏了啊，我们来换个新的，然后顺便把管子看是不是通的。通的都是通的。这不是这个问题了，就阀的问题啦。我们现在把门拆开，检查一下电信门啥问题啊？飞了。这门还是有点难拆的，简单就要心细，把玻璃摇起来吧。不敢硬撬，你知不知道？这东西很脆弱，知不知道？宝马这东西很脆弱，你懂不懂？这个塑料件是要上年纪的。少碰一下就破了，搞神！这一破都是钱。其实这个电信门很简单的，就一个锁块，然后加一个电信门的电机，这上面一个绳子。这个锁是2道，这是锁的第1道，对吧？电机听到声音没有？没锁住，这是第2道。但这个电机在工作啊，工作的不到位。这电先拆下来检查一下吧。其实要电信门干嘛？其实要了很容易坏，坏了又要多花钱。看电信门方便啊。打这个紧了，想省点事啊，不拆要麻烦。我拆了半天，客户来句我不想修了，那我费到气炸的了。我这拆开了。哇，绳子断了，兄弟们，这个电信门是啥原因？就是绳子断了引起的，这可能时间拉长了，绳子拉断了。Later， 新配件买回来了啊。哦，这里少了个坨坨，这是这样进来的。然后这里有个纤维的坨坨，这个没有了。这个安装其实很简单了，就拆下来费点力。OK， 装好了，试一下啊。锁1档 ，OK， 锁死了，看到没有？锁死了。OK， 完美。每天就是我老婆说，3句话不理我老婆。我知道你疼你老婆，你不要每天都是我老婆说。你吃醋啊？哎呀！好，试一下再装螺丝，温柔点。好 ，OK。有没有你的7小锁？肯定没有我7小锁了。电信门搞好了，我们现在来换那个暖风水阀。好冷的我，天寒地冻的，修车不容易啊。电信门呢，适合吃火锅，不适合修车。烤羊肉，烤乳猪。现在开始安装了，
我们把车发动试下暖气啊，暖气已经来了呀，这水温还没上来着，根本没起来。然后风道暖气已经开始来了，这就好了，就2个问题，蛮简单。其实这个修车也是怎么说呢，就是判断问题判断准了，对症下药就很快。惧怕找问题很难找，判断失误干嘛的，那就很耽误时间，知道吧？这样了吧，兄弟们，拜拜吧啊。